好，我们继续使用康轩整理的历届基测会考试题档案，来复习利用题公因式与乘法公式做因式分解。所以这里有几个重点哦，一个是题公因式法，还有一个是乘法公式，另外就是呢因式被式的判别哈，在这个小单元里，那我们来看到题目哈，这里一开始就是一个题公因式的因式分解。这里可以看到3x 加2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这里当然有分3组了哈，有分3组，这边一组，这边一组，这边一组，有这3组。我们先把前面这一组做个处理，前面这一组做个处理，原式就等于，好，原式等于什么呢？3x 加2，大家都有3x 加2，把3x 加2提出来。这个加这个，对不对？后面没用到的照抄，来这个加这个，这个相加，负3x 的6次，这个相加4x 的5次，4x 5次，后面没用到的照抄，加上 x 加1乘以3x 6次，减4x 5次。这里看起来像，对不对？一个是负3加4，一个是3减4，哦，差了一个负号，所以我这边看你要变谁都可以啊。我们喜欢这个平方向系数为正的话，我把前面提出负1哈，这一组提出负1来，负号拿前面，3x 加2照抄。那这边被提了负1以后，叫做3x 6次减4x 5次，好，它就会跟后面的这个一致了哈。那后面现在没有，就照抄 x 加1乘以3x 6次减4x 5次。现在有一样的哦，再把这个东西提到前头，叫做3x 6次减4x 5次，乘以谁呢？乘以这个加这个，好，那所以这个是叫做负3x 减2加上 x 加1。好，这边整理一下，这边整理叫做负2x 减1乘以3x 6次减4x 5次。我们还是一样喜欢正的带头哈，所以再把负号提出来，叫做负的2x 加1乘以3x 6次减4x 5次。有这个答案哈，所以答案选 C 哈，2x 加1，对，答案就选 C。这第一题哈，题公因式。第二题，它这边呢，公因式是 x 减 c， 当然同学也可以用余式定理的概念去处理。那我们这边也可以直接，因为这系数实在很简单哈，你就直接分解吧。相乘是3，相加是4，那就1跟3嘛，对不对？那两个都要负的才会是负4，所以是 x 减1乘以 x 减3。那右边这个嘞，很明显哈，一正一负，而且正的多，所以是加3减1哈。x 加3乘以 x 减1，加3我写到加1了，
加3个减1个就是加2个，好，这边加2个 x。好，共同的因式是谁啊 ？x 减1啊，所以 x 减1就是 x 减 c， 很明显 c 就是多少？1哈 ，c 是1，答案选 C， 刚好也是 C。好，这第2题。哪一个是它的因式？那把它分解看看呢？好，我们也不用代入的，就分解吧。把它分解可以分解，先提出2来哈。这边大家都偶数，2倍的4x 平方减5x 加1，它绝对不会拆成22哦，它绝对不会拆成这样，不会，因为这样出来必定中间是偶数，它现在是奇数。它现在是奇数，一定是 x 和 4x 哦，等于2倍的 x 多少和 4x， 一定是拆这样。那现在要减5哈，减5那就减1嘛哈，这样，这边减4个，这边减1个，就减5，减5个 x 了哈。好了，谁是它的因式？任意抓2个相乘也都是它的因式哈，或者是说把它们中间的任何一个做常数倍数也都会是它的因式。很明显呢，这个2x减2就是了哈，它刚好是它的一部分，这一串乘以这一串，所以它是啊，2减2是它的因式。答案选 A 哈，这边没有加的哈，这是减的。那这边是加1才对，这个按比例来看，它要有 x 加1才可以啊，好，没有，所以 B、C 猪都不会，答案就是选 A， 2x 减2是它的因式。哪一个是这个的因式？一样嘛，做分解。2x 平方就可以分成谁啊 ？x 和 2x， 然后这样出来呢，这个只有1跟3的组合，而且是正的那一组要多，而且要多到5哦。所以这边正3，这边减1，这边就是加6个减1个，变成加5个 ，OK。所以答案有 x 加，它可以分成 x 加3乘以2x 减1，有这个，好，第4题选 A， 这边还蛮简单的，哪一个是它的倍式？是它的倍式，所以就是要把这个东西乘上一个非零的，不是零的多项式，谁呢？看起来这里好像有点像，但是呢，怎么样？这里好像少了一个平方。这里如果是要改减的就可以。如果它是写成33平方 x 平方减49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样可以写成33x 加7乘以33x 减7，好，这样就会有33x 加7的因式，这样子它就会是它的倍式，但它都不是。哦，这边一个缺了平方，这边一个是该写减，它写加，所以 A、B 都不是。C 呢 ？C 可以啊 ，C 是乘了 x 倍的意思嘛，提出 x 来可以看成33x 加7，所以呢，这个 C 是它的倍式，好 ，C 是对的。猪没办法，猪就算提出 x 的话，就算提出 x， 它是33x 加14哈，它不是33x 加7的倍式。
所以答案选 C 哈，C 可以，C 是它的倍式。谁是这个的因式啊？那就把它分解咯。5x 平方只有一个分法，就是 x 和 5x。这边要减17哈，加17哈，正的多，5乘以这边4、3、12嘛哈，所以5乘以正4加20个 x， 这边-3，20个减3个，17个，没错。所以答案就 x 加4可以分解成 x 加4乘以 5x 减3。好，这里有 x 加4，所以是它的因式。第6题选 C。这几年前的，12年前的题目，还蛮简单的。来，这边分成这2个。利用提公因式，马上可以来接着做了哈。13x 减17，好，所以呢，原式就等于谁啊？原式等于13x 减17乘以谁呢？乘以这个减这个。所以就 x 的部分来看 ，19x 减去11x 叫做8x， -31减去-23，就-31加23，叫做-8。理论上8是还可以再提出来去做分解，但是他要的不是那个长相，他要的是 8x 加 c 的长相，所以我们就停在这里了。好，这个8也没办法拿出，也不要拿出来了，因为他要的是 8x 加 c 嘛。所以来对照着看 ，A 是谁啊 ？A 是13，A 是13，B 呢？这边是加 b， 那这边是减17，所以加 b 要等于减17，b 等于-17，b 是-17，这边是容易错的。最后加 c， 那加 c 正 c 就是-8，c 就是-8，所以加上-8。好，相当于13减25，13减25等于-12。对，所以答案选 A， -12。好，把它提公因式分解完呢，比较系数就可以得到 A、B、C， 再 A、B、C 加起来就好。来，第8题，公因式，这边分解会比较简单一点哈。我们先看这个吧，这个可以分成 x 和 2x， 对不对？然后现在要加3啊，那这边加1加1就好，相乘是1，x 加1乘以2加1，就加3x。这是 m， 多项式 m 呢可以分解成这样 ，x 加1乘以2x 加1。那多项式 n 呢可以分成什么？这边不会是1跟4，为什么哈？因为后面不管你配13或31，这样出来都是奇数，对不对？这个方向是偶数，这个方向是奇数，做完加减还是奇数，所以我们断言它不会分成1跟4，它一定是2和2，因为这里是偶数4，所以现在来配嘛，3可以分成1跟3。1跟3相差2嘛，2倍刚好做完2倍，刚好相差4，没问题。正的多还负的多？负的多，所以3的部分要-3，1的部分要正1。好，所以呢出来叫2x减3乘以2x加1。那很明显的公因式就是2x加1啊，
2x 加1，是 m 和 n 两个多项式的公因式。好，这里可能直接做这几个题目都直接做，判断起来简单一点。那这两个多项式共同有的啊，就会是公因式。共同有的，这个还没，右边 b 还没有分完哦。b 要小心 ，b 还可以分成5x 加6的平方，平方算是分完了哈，就是 5x 加6乘以 5x 加6，但是后面这一串它是平方减平方哦，所以它可以分成 2x 加3乘以 2x 减3，哦，因为它是 2x 的平方减3的平方，所以它是 x 加3乘以 x 减3。来，共同有的，我们可以看到5x 加6大家都有，还有谁啊？2x 减3共同都有，所以5x 加6啊，2x 减3啊，或者5x 加6乘以 2x 减3，都会是它的公因式。这里很明显 B 是哈，这个 B 是答案。这边 A 的话呢，多了一个 x， 但是右边没有 x， 没有 x 单独项，所以 A 不会是哈 ，A 不是。那只要你这边有单独 x 的都不是 ，C 也不是。那这边多了一个谁啊？这个猪选项，猪选项多了一个平方，二次的不是了哈。这边也多了一个二次，这里只有一次 ，A 只有一次的5x 加6，只有一次。2x 减3对于两个来讲也都只有一次，这个都多了，所以猪也不是。好，答案选 B 哈。不过我想透过这里再提醒同学，这边如果他的选项出的想考同学的话，那问你，那请问你 x 减3/2乘以5x 加6，是不是它的因式啊？是不是它的公因式？也是啊。哦，因为它们也都可以另外表达出这个形式。这个2可以提出来呀，对不对？这个2一旦提出来，这个2提出来的话，它可以看成2倍的 x 平方乘以 x 减3/2乘以5x 加6。那一样，这个东西一样存在。哦，同样这个提出个2到前面，它一样可以写成2倍的5x 加6的平方乘以2x 加3乘以 x 减3/2。好，所以这个东西我们把它做了一些常数倍数的变换之后，仍然会是原来的因式或倍式哦，这边要小心。这个东西上课也提过多次了，就不再说了。甚至我如果把这边，比如说来做个，这边把它写成，我如果这边把它写成这个15x 加18，好，把它故意弄个3倍，那这样这个东西也会是它们的公因式。这边其实在因倍式的判断我们提过很多次了哈，这里就不再赘述，原因可以回头再去看影片或讲义。好，这个确实是这个乘出来的哦，3x 平方减6个加5个就是减1个 x， 常数负10，没有错，它确实分解成这样。它确实分解成这样呢，哪一个是正确的呢？这个是它的倍式，这个也是它的倍式，第一个就对了哈，第一个是对的。那反过来，这个是它的因式啊，这里错。
3x加5是它的因式，也是这里错。这个是它的倍式。好 ，B、C 猪都错 ，A 是对的。那个积是被乘式和乘式的倍式，好，这跟数的概念类似，因和倍不要搞混。公因式，那就把它分开来，分别分解就找到了哈。来，这个分解一下，这个分解是谁？2x 和3x 试试看，先试试看哈，不保证对。要减7个，减9个加2个是可以哈。这边减3就减9个，这边加1，这边这样就 OK 了，这样就减7个。好，所以它可以分成这样 ，OK。这看起来平方哎，所以它其实就是 2x 减3的平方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不相信，你再把它分一下，你看是不是？这边减6个减6个减12个，所以它其实就是2x 减3的平方。a 平方减 2ab 加 b 平方，2x 减3的平方。公因式是谁啊？公因式就 2x 减3嘛，哈。2x 减3，两次不是哦，一次是哦，因为左边这边只有2x 减3的一次。这个 b 是右边这个的因式没问题，但是它不是6x 平方减7x 减3的因式，所以这个两次这个 b 不是哦，要小心。公因式就是 2x 减3而已哦。答案选 C。那至于3x加1，它是左边的因式啊，它不是右边的因式，右边没有它，右边是2个 x 减3相乘。那当然猪也不是，那更别提这个 a 了哈，这个 a 还有多乘了别的东西，就不用再考虑了。它们共同有的只有 2x 减3。延续前面的哈，提醒同学，比如说这里x 减3/2，是不是它的因式？是啊 ，x 减3/2也是它们两个的公因式哈。好，这第11题，再往下看。我这种题目做过好多遍了，对不对？当然，你看到这边都能够叠在一起哈，这边一样长能叠在一起，那这边有一样长也能叠在一起，那所以把它们拼拼凑凑呢，可以拼出一个长方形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拼出来的东西就是要看你怎么去配了。这一块的面积，他说他最后拼出来的总面积应该就会是一个长乘以宽嘛，哈。那也都是这些的去组合，拿拍啊和1去组合的。先看总面积到底是多少。总面积呢，这一块的面积叫做 a 的面积叫拍平方，拍乘以拍，长乘以宽，边长乘以边长。这一块的面积叫做 B 型的面积叫拍 ，C 型的面积1乘以1，C 型的面积叫1。A 型的有7块 ，A 型的有7块 ，A 型7块叫做7拍平方。B 型的17块，凑在总面积里叫做17拍。
哦，B 的面积是拍嘛，拍乘以1，C 型的总面积 ，C 型的有12块，所以呢，加上12个1哈，叫做12，这是它们的总面积。如果都不拿掉的话，因为有一个选项都不用拿嘛，我就看看都不拿掉，能不能因式分解？1跟7，然后这边不管你3、4或4、3，哦，都组不出来。这边是多少？25，这边是31，都不行，都凑不出17，中间项17哈，所以我都不拿是不可能的，没办法凑出这个长乘以宽哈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边长一定都是拍跟1去组合出来的，它不晓得是多少拍加多少1呀哈。这边呢也不晓得是多少拍加多少的1，所以我们不敢确定。我们能确定的就是它一定要能够将它做因式分解变成长乘以宽。那现在好了，这诸选项如果我都不拿走是这样，没办法做因式分解。如果我拿走 A 型呢 ？A 型的他说拿走1块哦，他说只拿掉1块哦。如果拿走是 A 型的，就叫做6拍平方加17拍加12哈，能不能分解？先用2跟3看看，2拍这边平方乘以3拍，后面要加多少？弄出17来。加8加9，对不对？这边加4，这边就加8了，好，然后这边加3，这边就加9，这样凑出17了，一张笑脸。好，所以这是可以的哦。我如果拿走 A 型的是可以的，拿走 A 型这边7变6嘛，其他没有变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拿走1块的话，拿走1块 A 型可以。拿走1块 B 型呢，是不是这里要减1，对不对？变成7拍平方加16拍加12。好，这边7嘛，7只有1跟7嘛，那这边不管你怎么配啊，总之这个是不行的，配不出来，也没办法因式分解，所以呢，没法度，这个第一个也没办法。所以拿走 B 型也分不出来，拿走1块 C 型的，我就是要用变成这里少1嘛 ，C 型的面积是1，叫做7拍平方加17拍加11，那这里可能的情况更少了哈，那就只有1跟7去配1和11，或者11和1，也是配不出来，都配不出来情况下，确认它不能够做因式分解，也就弄不出长跟宽来。所以在拿走了 A 型的时候，它可以弄出长方形，长和宽分别是3拍加4和2拍加3哈。当然它的组合就是我画起来很累耶，算了不要画，好，好，总之拿走 A 型的，答案选 A。接着最后一题了，这么快？这边的题目比较简单，讲起来也快一点，概念上简单，就是
判断因式背式嘛，哦，或者需要的话就先分解一下。这边这个题目可能把它颠倒，最后一题，这个可能用展开的会处理会比较好。来，它是它展开，它是它的分解，所以我现在到底是要用分解去比较，还用展开呢？我用展开的比较可能简单一点，把它展开 ，a 平方4x 平方加2ab， 我这边用减 b 来看嘛，哈，就是减2bx 哦，减224哦，4bx， 最后加上 b 平方。他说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它嘛。前面4x 平方一样，没什么好比较。那这边 a 和 b 都不知道，我不会去先比较这里，我先比较谁？先比较这边 b 平方就是9，所以我这边经过比较 b 平方要等于9，所以 b 有2种可能哦 ，b 等于正3或者负3。那我去看看第一个可能 ，b 是3的时候。b 是3的时候呢 ，b 是3，负4b 要等于负 a， 对不对？所以负4乘以3要等于负 a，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12，可以哦，因为他说 a 为正数。第二个 b 如果等于负3呢 ？b 如果等于负3，这里叫做负4b 嘛，所以负4乘以负3，哦，负4乘以负3要等于负 a 嘛，对不对？要等于负 a， 所以 a 等于负12，那就不合啦，因为他说 a 要是正整数，所以这个 b 不等于负3，a 也不等于负12，这个不行。好，所以符合的状况就叫做 a 等于12，b 等于3，就这一组。他问2a 减 b， 所以呢 2a 减 b，2a 减 b，2乘以12减去3等于21，答案选 C。哦，这里的这个小单元的机测会考题目都还算简单，就讲到这里，好。